这台车呢异响非常严重啊，找了很多地方，在很多大修厂找都没有找到。据车主所说呢，他为了这个故障呢，先后在3家汽修厂找了6次，甚至呢走平道的时候呢，它也响。大家看到这是稍微有一些坑洼的水泥路啊，就前方有这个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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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响啊，一个劲儿的响啊，甚至跑这个平道呢啊，这个速度啊，比较平的马路它也响啊。车主呢原来怀疑轴承，之后呢到一个汽修厂呢检查前轮轴承没有问题啊，却发现了右后轮的轴承坏掉了。之后呢把右后轮的轴承换上之后呢，也一点起色没有啊。我决定呢把那个短拉杆拆掉啊，试一下车。这是因为在实际维修当中啊，我们经常遇到这种平衡杠加短拉杆啊，由于它们本身产生的这个异响是非常的多，尤其是平衡杠啊，这个平衡杠呢，因为这个胶套啊，基本是在元宝梁的上方啊，我们用肉眼呢，有的车呢基本上是看不到啊，所以说呢，我首先怀疑是平衡杠出现了问题。我把平衡杠及短拉杆呢拆掉啊，在行驶当中呢，它就会不起作用，所以说呢，它不受力啊，它也不会有异响。如果拆掉之后呢，行驶当中呢，它没有异响，或者是异响减小，就说明呢，它这个异响与这个平衡杠和短拉杆是有关系的啊。如果没有丝毫的作用啊，异响还是依然的严重，就说明呢，平衡杠和短拉杆呢是没有任何的问题，我们再给它装上去。我们把这个平衡拉杆啊、平衡杠，还有这个平衡这个小短拉杆啊拆掉之后呢，这个响依然存在啊，根本就没有变，说明呢与平衡杠呢是没有关系的。在试车的途中呢，我看到它前2轮的这个气压特别的大，特别的足。之后呢，我把前2轮的气压给它放出去一些，但是仍然不行。之后呢，回来我把元宝梁上面的螺丝呢全部紧固一遍，确实有的是松旷了，但是呢，紧上之后啊，继续试车，这个异响仍然存在，没有丝毫的改变。由于车主呢，他仍然怀疑是轴承有异响，所以说我们架起轮，挂上档转动，发现呢没有任何的异响。最后逼得我是没有办法，只能采取这种极端的试车方式。好，走。我是直接坐在了发动机上啊，让汽车行驶啊。我倒要是听一听这个异响的到底是什么。最后呢，基本确定应该是减震器。慢点儿，往右边靠，哎。奉劝大家呢，千万不要自己尝试用这种极端的方式呢来试车，是具有呢一定的危险性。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它就行。往右面打轮，靠边儿。不用加油啊。好。只能先换减震器试了，咱也没有旧的给你试，你新的也不能让你试。不要，要是他要不是他坏了，他都带到你车上了。现在不换你怎么试？你这么拆了，你还判断是这玩意儿，你对，就得试。但是咱也不敢说100%就100就是它，不能可能说是150%就。机械这个玩意儿谁不敢说？判断是减震器就应该是差不多。他跑道响，跑平道都响，咋的？越坑洼它越咕噜。哎，我有时动静大呢，动静大，那时候也简直就是走那个八拉道蹬的，有时候还哪像娃娃响，呱啦呱啦呱啦就那样动静。完了以前有过这种情况，以前有。可有时候他自己就没有了，有时候上那平道就没有了。以前有过这种情况。得先换个减震器试试吧，没有别办法了。这个就是轴承的可能性小。就说修车他妈这一下就给你判断死了，就说，除非眼睛看就行，耳朵听听差不多，100%。关这玩意儿它不能拆下来试，你拆下车就试不了。加工时费200多块钱，减震器。这个就是说，
它真的这个供的响，它响，它真正响，它不是说减震器响，因为减震器有漏干了，你这个减震器早就漏干了，你那边那个都漏干了，只不过我感觉赶上点背了，你这个就是产生导致它供响了，你这个减震都已经没有用了，就已经是个坏的，现在明不明白？就已经是个坏的，它油已经漏干了，你这个，你自己考虑，反正是你听我的意见，就得先换减震器看看，好了就好了，不好你就再找别玩，没有别的办法，这玩意也没有东西给你试啊。对呀，你要说我要有个旧减震器，我给你试一下也行，信也不行。没有别的东西了那个。你这没有别的东西，走平倒是，他也不嘚嘚，也不颤动，他为什么还也说咕噜咕噜还响？咕噜咕噜响。不是不颤，照样颤，只不过小，拿过一个小沙豆颠，它也是也动的。这个电要是换那个东西也不行了，要换这都得换，这你说没有油那个。对，俩都漏油了。那你就先开着，那没招了。我那个面包我开就走，我给兄弟打电话，他们都没过来看。我打电话我说正好，他说球头坏了，我过来换球头完就好。是不一样，但是他说的绝对准，我都没开过来，他说基本差不多。但是你要咬死机械这玩意儿，我不能咬死，因为这玩意儿我不能拆下来看。就是俺们听着耳朵听着就是他，也不敢说100%。对，我就听就是他，我也不敢说就100%换上就好，因为这个玩意儿它都有联动的东西。机械东西，你看发动机的哪块响哪块响，就听着哪块响，也不能说把你弄完就100%，对，90%呗，听着哪是差不多。实际老头子好几个月，为什么这行长就掉这个时候也是，他光了些也不光，也不是走程，或者光是这个，他这个走程多少？这不是轴承，轴承不是这种响轴承。完了后人出来还到响，我说怎么还到响了？这边这个，他后人又给我掉下来，好的别一起也没找到毛病。要不你就先开了，开2天，你要觉得不行了，哎，你自己寻思，你要是想弄，就得换减震器试。我感觉基本差不多，但是我不敢咬死的了。在这走道时好像就听是传动的，有时就中了，就是这个水滚道那点不是叫鱼刺些坑，走那有时蹬上一下哇哇响。轴承它不能随着你坑洼的大小，它变大或变小，它始终是一个动静。原来后期就是走平道就响，咱走一走，有时候搁那停一会儿，再起来，哎，它又不响了，它又不响了。这玩意他们瞧不瞧，它又不响了。再走半拉道蹬两下，它又不响，它就有点气。它这个响啊，就是供的响，但是说就是因为这个减震器油没了，导致的它，哎，本身供的它不能响。要不行你就先开试试看看，你要觉得你开觉得，哎不行我就不得劲儿，那就只能换减震器了，没有别办法。咱只能给你判断个大概，基本差不多。要我不能瞎说，我没说上来你来了我就说你减震器就肯定减震器坏了。那我一旦给你检查，其他确实是没有问题的。走这个道都响，对吧？就是很少见这个响。基本应该是减震器。离这条底那个信号那点也给我检查了。也检查好几次了。没有别的东西，就是想后边也跟车坐着停下去，后边上那掉下来有进去好的弄，好整光也没找着毛病。要是这怎么点事？但是这玩意儿也不好说。这不全都给你全面检查了吗？别的东西要是……这不刚才我全都给你检查了。怕你别的东西如果坏了的话，我就怕别的东西坏了，你说减震器怎么回事？减震器可能性是最大了，现在。最后呢，我是看出来了，这位老哥呢，压根儿就不想花1分钱，或者是对我们的检查结果呢，他不认可，啊，他认为呢即使换上减震器呢，也有可能不好用，所以我一看那就算了，
还是让他自己使用再说吧。毕竟呢，钱是人家的啊，车是人家的，花钱呢也是人家花钱，也不是我们给人家花钱。归根结底就是车是人家的，钱也是人家的，人家想花就花，不想花就不花。我只能尊重他的意见。你就给20块钱吧。那完了你也没弄，我能往你要多少钱？对，功夫钱，你都检查这么长时间。我那个同事还说算了就不收钱了，但是我感觉不行，因为我差不多检查接近2个小时。他说我不收点工时费不行，我不到7点来我就给他检查，检查到现在。那你说这太少了。那你不能要多，人家也没修啊，你怎么要多？关键是他是不想换，对他那个能好。他不想花钱。啊，不想花钱那能好。对，你不想花钱那弄不好。大家可以听一下，这个声音呢是非常的大。